大明王朝爆发惊天大案，众多大臣被杖责而亡。那么这场血案究竟是如何发生的？系列节目《大明一案下部之廷杖案之谜》。武宗皇帝朱厚照英年早逝，因为膝下无子，大明王朝的皇权继承面临危机。在这紧急关头，以杨廷和为首的文臣们决心拥立朱厚照的堂弟朱厚熜为大明朝新的皇帝。然而15岁的朱厚熜一到紫禁城，就遇到了巨大的麻烦和挑战。围绕着一个棘手的问题，皇上与大臣们之间展开了激烈的交锋，一时间朝堂内外风声鹤唳，剑拔弩张。当至高无上的皇权受到巨大威胁的时候，这位少年皇帝出手了。他一怒之下打死了10多位大臣，受到责罚的朝廷官员达到了数百人之多，最终酿成了大明朝一场巨大的血案。那么小皇帝朱厚熜究竟因为什么怒不可遏？在这场血案发生的背后，又有着哪些不为人知的历史隐秘呢？厦门大学傅小凡教授带您步入大明王朝浩瀚的历史长河中，为您精彩讲述系列节目《大明一案下部之廷杖案之谜》。大明王朝嘉靖3年的7月14日，包括内阁大学士、六部尚书和各级官员在内的200多位大臣，一起来到了紫禁城的左顺门，也就是协和门前，跪成一片，又哭又喊的抗议嘉靖皇帝朱厚熜不遵守祖先的礼制。几百位大臣以跪哭的方式向皇帝的权威挑战，这在中国历史上还是很少见的。嘉靖皇帝朱厚熜听说大臣们闹事，先派几个太监好言相劝，说有事儿啊，明天上朝再说。大臣们不干，皇帝生气了，下令对这些闹事的大臣进行杖责，就是用棍子狠狠地打。一时间，这些文官们被打得皮开肉绽，是血流满地啊。同时，将100多位大臣逮捕入狱，80多个大臣押送家里待罪。被杖责完的大臣抬回家之后，不治而亡的有17、18个。这就是大明王朝嘉靖年间著名的左顺门血案。人们可能会问，说皇帝和这个大臣之间到底有什么样的矛盾和冲突，让嘉靖皇帝朱厚熜如此大打出手，甚至是大开杀戒呢？也就是说，这场左顺门血案究竟是什么原因发生的？为了解释清楚这场血案发生的原因，我们就从皇帝朱厚熜说起吧。朱厚熜，大明王朝第11任皇帝，年号嘉靖。他的前任皇帝是武宗皇帝朱厚照，可是朱厚不是朱厚照的儿子，也不是他的亲弟弟，而是同一个爷爷的堂弟。他们共同的爷爷就是大明王朝第8任皇帝宪宗朱见深。大家可能会有疑问，皇帝朱厚照怎么可能把皇帝的宝座交给自己的堂弟呢？这还得从朱厚照说起。皇帝朱厚照于正德15年的8月，率领大军南下，平定这个宁王朱宸濠的造反。宁王朱宸濠的造反被平定之后，皇帝北上返回北京，再经过清江浦，也就是现在的江苏省淮安市清江区的时候，一时兴起，划着小船要撒网捕鱼，可是小船突然翻了，随从跳到水中将皇帝救上岸。可是皇帝呢，受了凉，感冒发烧，回到京城接受太医的治疗，可是这病却越治越糟。落水半年之后，皇帝朱厚照驾崩了。可是皇帝朱厚照却没有后人，这又是为什么呢？据
明代史料记载说，这朱厚照啊，特别的好色，荒淫无度，放纵欲望，因此没有皇子。其实啊，这就是文官在抹黑朱厚照。你说这历代皇帝，哪个不是放纵欲望？各个面对三宫六院七十二嫔妃，怎么可能不放纵欲望呢？很多皇帝都是一面放纵欲望，一边是子女成群。因此啊，放纵欲望与没有子女之间没有因果联系。用现代医学观点看，皇帝朱厚照没有后代，就是因为没有生育能力。皇帝没有生育能力，这可是政治问题呀。为什么呢？因为他没有儿子，没有太子，国无储君。一旦皇帝驾崩，大明王朝最高政权就出现了真空。这个时候就可能有人趁机夺取政权，要么就是天下大乱，要么就是江山易主。那么面对这样的重大的政治问题，早就有人考虑。为什么？因为朱厚照15岁就登基当皇帝了，这十几年一直没有皇子。有人呢就千方百计地想谋取皇位的继承权。这个人是谁呢？就是宁王朱宸濠。他用重金买通了锦卫指挥使钱宁。钱宁啊，非常受这个武宗朱厚照的宠幸，买通他干嘛呢？这朱宸濠啊，就想通过钱宁转告给皇帝说，长子易入太庙思乡，意思是他愿意把自己的长子过继给朱厚照家继承香火，将来继承皇位。这钱宁就一口答应了，说有机会啊，一定面见皇上，给你美言几句。你说这种事情，钱宁怎么敢答应呢？有人说钱宁是贪财，其实我认为啊，钱宁这官当到这份上，他不缺钱了，他实际上是想扩充自己的政治实力。在他看来，在这种贪官看来，但凡有人敢给他行贿，那就是他的自己人了。他也想掌握未来皇帝继承人的选择权利。为什么呢？因为一旦新君登基，他会依然受到新君的信任，掌握大权。有这种想法的人可不止一个钱宁啊，还有谁呢？就是内阁首辅杨廷和。杨廷和就一心想要争取这个确立皇位继承人这么一个权利。你说皇位的继承人应该是皇帝自己的事儿吗？你杨廷和怎么能够做得了皇帝的主呢？你还别说，这杨廷和还真就做了皇帝的主，要不怎么叫权臣呢？那他又是怎么做主的呢？这又得提起这个皇帝朱厚照了。朱厚照船帆落水，感冒发烧，进入北京城之后，杨廷和下令将紫禁城的四门和京城的9个门派他最信任的人严格把守。皇帝自打进京城到他驾崩就没有迈出北京城半步，皇帝朱厚照实际上是被软禁了。在杨廷和的授意之下，经过太医们的精心治疗，皇帝朱厚照在落水之后半年驾崩了。皇帝朱厚照的死因的确很蹊跷，但不管怎么说，这皇帝一死，自己没儿子，国无储君，这大明王朝最高政权就出现了真空。杨廷和作为内阁首辅，他有代皇帝拟诏书的权利，因此他就以这个兄终弟及为原则，选定了皇帝朱厚照的堂弟朱厚熜为新皇位的继承人。可是明太祖朱元璋在皇明祖训中明文规定，皇帝驾崩，朝廷无太子，可以让皇帝的弟弟继承皇位，这就叫兄终弟及。可是他同时又规定，继承皇位的皇帝的弟弟必须是皇后所生，任何妃子所生的皇子都不能继承皇位。可是杨廷和呢，却选择了皇帝朱厚照的堂弟朱厚熜继承皇位，这又是为什么呢？杨廷和有3个理由：第一，朱厚照的确没有亲弟弟；第二，
在所有的王子藩王中，朱厚熜和朱厚照的血缘关系最近。第三也是最重要的，这个朱厚熜当年只有15岁。杨廷和觉得这个小皇帝就会攥在他的手心里，成为他的傀儡。这样一来，在未来皇帝和文官集团的矛盾之中，那文官就会占据了绝对优势的地位。所以啊，这个朱厚照一驾崩，杨廷和就密不发丧。他为什么敢这么做呢？因为皇帝死，没人继承皇位，权力出现真空，他利用手中拟定诏书的这种权力，不断发布遗诏，他实际上成了大明王朝的最高领导人。从皇帝朱厚照驾崩到新皇帝登基这长达47天这段时间里，他成了实际的皇帝。可是他不敢自己当皇帝，为什么？因为这太危险，会遭到各派势力的共同反对的。紫禁城来了新皇帝，一场激烈的争论旋即展开。那么这场争论的焦点究竟是什么呢？百家讲坛系列节目《大明一案下不知廷杖案之谜》。杨廷和是大明王朝中期最为著名的权臣，他从宪宗时期就已经入朝为官，堪称四朝元老。武宗朱厚照驾崩，新的皇位继承人还没有到位。作为内阁首辅，杨廷和可以说是大明王朝实际上的掌权者，权倾一时。他此时最关心的是两个问题：一是谁来继承皇位，二是新皇帝继位后，自己手中的权力是否依然能够持续并长久。经过深思熟虑，杨廷和最后认定了15岁的朱厚熜就是那个最合适的皇帝人选。那么朱厚熜究竟是个怎样的人？他真的会是杨廷和理想中的皇帝人选吗？请继续收看系列节目《大明一案下不知廷杖案之谜》。杨廷和选定的这个朱厚熜，他是兴建王朱佑元的儿子，而兴建王朱佑元呢，他又是大明王朝第八任皇帝宪宗朱见深的第四个儿子，封地在安陆，就是现在的湖北省钟祥市。当杨廷和拟定的遗诏送到安陆的时候，人们都会以为啊，这可是天上掉馅饼的好事啊，这朱厚熜一定会高兴的不知如何是好。没想到这么大的好事会落到自己头上。可是当朱厚熜接到让他继皇帝位的遗诏的时候，却并没有显出高兴的样子，反而像是大难要临头了。临出发去北京的前一天，他来到自己父亲的坟前向父亲告别。临出发的那天，他向母亲辞行，在辞行的时候哭得是一把鼻涕一把眼泪的，就像是生离死别呀。也难怪，这个小王子长这么大估计还没离开过母亲。母亲就叮嘱儿子说：“吾儿此行贺负重任，母轻言。”意思是啊，儿子呀，你这次进北京肩上的担子很重，不要轻易发表自己的意见。儿子回答母亲说：“谨受教。”意思是母亲，你的话我记住。从安陆到北京的一路上，这朱厚熜啊严格约束他手下的这个卫士，绝不允许任何扰民的事件发生。同时在经过亲王们的领地的时候，婉言拒绝所有亲王给他的礼物。他坐的车呀也非常的简朴，一副小心翼翼的样子。显然呢，这朱厚熜有心理准备，他知道紫禁城这池水很深，将会有很多难以预料的事情发生。而杨廷和呢，皇帝朱厚照驾崩，他利用手中拟定遗诏的权力，确立朱厚熜为新任皇帝，完成了确认新皇帝这个政治任务，他志得意满呐。他心想，这小皇帝完全是我一手把他扶上皇位的，他一定会对我感恩戴德，言听计从。好，这朱厚熜
来到了北京城外，杨廷和派礼部官员到城外迎接。礼部官员要求这朱厚熜从东安门进紫禁城，进驻文华殿，等待选择良辰吉日，准备举行登基大典。让这些礼部官员们万万没有想到的是，这朱厚熜啊，一口就把礼部官员的要求给拒绝了，并振振有词地说：“遗诏上明明写着让我继承皇位，没有让我继承太子之位啊！”所以坚决不照这个礼部官员的要求做，并且拒绝入城。礼部官员没办法，只好回去向杨廷和汇报。杨廷和只好亲自出马，当面要求朱厚熜按礼部的规矩做，可是朱厚熜同样拒绝了。为什么呢？因为按照大明王朝的规矩啊，只有大臣才从东安门进紫禁城，而皇帝呢，必须从大明门进紫禁城，所以礼部的要求就被朱厚熜拒绝了。按理说礼部的要求也有道理，你说你朱厚熜毕竟还没有登基嘛，可是朱厚熜呢，他也有他的道理啊，我就是来到北京当皇帝来的，不就差个登基大典吗？所以啊，从哪个门进紫禁城，这完全是杨廷和的意志，他的意思就是给朱厚熜来个下马威，让你必须服从我的意志和安排。可是这个朱厚熜呢，坚决不按杨廷和的意思办。这君臣二人呢，一见面就较上了劲，谁也不肯让步，两方就僵持下来，不知如何是好。这个时候，皇太后的懿旨到了。皇太后在懿旨中说：“天位不可久虚，四君已至，行殿内外文武百官可即日上殿劝进。”意思是皇帝的位置不能老这么空着，既然继位的新君已经到达了，那么周边的大臣赶快上书劝进，赶快登基。显然呢，这皇太后啊，也怕夜长梦多，在皇帝和文臣之间的矛盾中，皇太后自然是要站在皇帝一边的。在皇太后的压力之下，杨廷和只好做出让步。这朱厚熜就从大明门进入紫禁城。这大明门呢，就是紫禁城的正南门。这朱厚熜进了紫禁城之后，根本不选择良辰吉日，就在当天正午时分登基当了皇帝，宣布第二年为嘉靖元年。显然这个小皇帝绝不想按照任何人的意志办事，不受任何人的约束。那么这样一来，这个小皇帝就和文臣之间这矛盾和冲突就不可避免了。在杨廷和看来，年仅15岁的朱厚熜这个从乡下来的年轻人一定见识短浅，缺乏主见。然而刚一接触，杨廷和就惊异地发现他犯了一个巨大的错误，自己太过低估这个年轻人了。此人不仅少年老成，而且满脑子的主意。更为可怕的是，新皇帝从骨子里透出了一股可怕的倔强劲儿。当杨廷和把这股倔强的性格和至高无上的皇权联系在一起的时候，不禁倒吸了一口冷气。他深深地意识到，这个新皇帝极有可能会在不远的将来给他带来巨大的麻烦。果然，就在刚处理完如何进宫门的问题之后，又一个麻烦事接踵而至。那么这次让杨廷和发愁的事情又会是什么呢？朱厚熜继皇位之后3天，他就派人回老家接他的母亲进京城，这又是一件麻烦事儿。为什么呢？因为朱厚熜的母亲是兴献王妃，现在儿子当了皇帝了，你说他是以王妃的身份进京呢，还是以皇太后的身份进京呢？如果朱厚熜母亲的身份发生变化，那么朱厚熜死去的父亲的身份和称呼是不是也随之应该发生变化呢？哎呦，面对这个棘手的问题呀，小皇帝呀，就对礼部官员说：“你们集体讨论一下，如果我现在祭祀我的父亲兴献王，我以什么样的称呼和以什么样的身份呢？用什么样的规格呢？”礼部尚书也拿不定主意啊，
就请教杨廷和。杨廷和真的是老谋深算，甚至是老奸巨猾，他不直接说自己的观点，讲了两个故事，说你们就按这两个故事的精神做。那么两个什么故事呢？第一个西汉定陶王的故事，说的是西汉元帝他非常喜欢小儿子刘康，立小儿子刘康为定陶王，可是他又想让小儿子刘康取代太子刘骜的地位，在众位大臣们的反对之下，他做左霸。汉元帝驾崩，太子刘骜继位，就是汉成帝。汉成帝继位之后，按照父亲的遗愿，对他的弟弟刘康非常好。刘康去世，他儿子刘歆继承王位，可是刘骜呢没儿子，就把弟弟刘康的儿子刘歆过继给自己当儿子，然后立为太子。这汉成帝驾崩之后，这刘歆呢本来是侄子，以儿子或太子的身份继承了皇位，就是后来的汉哀帝。这个故事说明什么呢？说明伯父皇帝没儿子，把侄子过继给自己当儿子，然后立为太子，然后继皇帝位。第二个是北宋蒲王的故事，说北宋仁宗啊也没儿子，他就把自己哥哥蒲王赵允让的儿子呢先领到宫中抚养，过继给自己当儿子，然后赐一个名字叫赵宗实，后来立他为太子，改名赵曙。仁宗皇帝驾崩，这赵曙呢本来是侄子，就以太子的身份继承了皇位，就是后来的宋英宗。这个故事说的什么意思呢？就是叔叔皇帝没儿子，将哥哥的儿子侄子过继给自己当儿子，立为太子，然后继承皇位。杨廷和讲完这两个故事，对礼部官员说，就按这两个故事的精神做，谁要敢提出不同意见，那就是奸诈谄媚之人，各位大臣可以群起而攻之，典型的党同伐异。杨廷和之所以要求朱厚熜这么做，他就是想让这个朱厚熜像西汉定陶王之子和北宋蒲王之子一样，先过继给先帝为儿子，然后立为太子，然后再接皇帝位。那么杨廷和为什么要要求朱厚熜这么做呢？他也有自己的道理。为什么呢？因为按中国古代这宗法制度要求啊，这皇位的继承必须子承父业啊，必须有一个直系的血缘关系，不但皇位继承，而且血缘接续，呈现出一种伦常秩序来。这朱厚熜和朱厚照这两个人是同辈，朱厚熜要想获得继承皇位的资格，必须先过继给自己的伯父，也就是朱厚照的父亲啊，朱佑樘为儿子，然后再继皇帝位。礼部官员按照杨廷和的意思，联合60几位言官给皇帝上书，建议皇帝朱厚熜以孝宗为考，兴献王及妃为皇叔父母，祭告上简称职署名。意思是啊，建议皇帝朱厚熜称孝宗皇帝为父亲，称自己的父母为叔父母，给自己父亲祭奠的时候署名是侄子。平心而论，礼部官员们和言官们这个上书和建议啊，也有他的道理。为什么呢？因为你朱厚熜既然要继承朱佑樘这一脉的皇位，你就必须先做这朱佑樘儿子。你要是称朱佑樘为伯父，人家这一支血脉就断了，你总不能只要皇位不尽义务吧。可是朱厚熜呢，他如果改称自己的父母为叔父叔母，他这一支也就断了，因为他父亲只有他这么一个儿子。这朱厚熜啊，看完那个言官的建议之后，冷冷地说，哪有更改自己父母的道理，再重新讨论。言官们也不再讨论，也不断地上书，反复地上书劝皇帝接受他们的建议，朱厚熜一概不予理睬。毫无疑问，这场朝堂之争问题的核心就在于，当了皇帝之后的朱厚熜究竟是应该顾及朱厚照一脉的传承，还是更应该为自己的生身父母考虑。
在以杨廷和为首的文臣们看来，朱厚熜幸运地当上了皇帝，已经是天上掉馅饼的大喜事。此时的他理应更多地考虑前朝皇帝的利益，即使为此做点牺牲也是应该的，总不能天下的好事都让他一个人占尽了吧。而对于皇帝朱厚熜来说，却不这么认为。在他看来，当不当皇帝无所谓，但绝不能因此就连生身父母的名分都丢了。然而想法归想法，却挡不住大臣们人多势众。当他们反对的声浪铺天盖地地席卷而来的时候，皇帝朱厚熜深感孤寂无助。而就在这个节骨眼上，一个人的出现帮他解了燃眉之急。那么这个人会是谁呢？这个时候，有一位叫张聪的进士给皇帝上书说，这大臣们呢要求皇帝您啊叫这个孝宗皇帝为父亲，称自己的父母为叔父母。他们依据的就是西汉定陶王和北宋蒲王的故事，可是皇帝您和这两个故事的情况完全不同啊。因为西汉定陶王之子和北宋蒲王之子先是养在宫中，然后过继为儿子，然后再立为太子，最后继承皇位。可是皇帝您呢是武宗皇帝驾崩，群臣依照遗诏迎娶皇上入继大统，而遗诏中写得很清楚，兴建王长子轮序当立，没说先当儿子再立太子再接皇位的话呀。再说了，兴建王过世很早，你现在改称呼会惊动鬼神的。再说这儿子又怎么能够斩断和父母的关系呢？杨廷和看了张聪这个上书之后大骂道，书生知道什么国家大事啊。可是皇帝看了这个上书之后高兴啊，说此论一出，吾父子必终可完也。意思是这个观点一提出啊，我和我父亲的关系就保住了。在张聪的影响之下，开始有大臣转向支持皇帝了。虽然人数很少，但皇帝毕竟不再是孤掌难鸣了。那么这个时候啊，皇帝的母亲来到了通州，准备进入北京城。礼部官员要求皇帝的母亲从东安门进紫禁城，皇帝不干，一定要坚持母亲从大明门进紫禁城。礼部官员经过讨论做出妥协，好，同意从大明门进，不过从大明门的左门进，那就是大明门的偏门了。皇帝还是不干，他坚持让母亲从大明门中门进，并且从大明门进紫禁城之后直接拜谒太庙。皇帝此论一出，满朝文武一片哗然，大家一致认为女人不能进太庙。这个时候进士张宗又站出来力挺皇帝，说天子也是有母亲的，怎么能让天子的母亲从旁门左道进紫禁城呢？再说古代礼仪规定，女人娶进家门三天之后必须拜见祖先，谁说女人不能进太庙？在张宗的支持之下，这皇帝呀更加有底气了，下令仪仗队准备迎接我母亲进城。礼部官员规定只能按王妃的规格迎接皇帝的母亲，皇帝不理他，就命令这个锦衣卫就按太后的规格准备迎接我母亲进城。那么与此同时呢，皇帝的母亲在通州等着进城啊，哎，就听说朝廷要求他儿子称死去的皇帝朱佑樘为父亲，气愤地说，安得以我子为人之子，意思是怎么能让我的儿子给别人当儿子呢？母亲生气了，拒绝入京城。皇帝听说母亲拒绝入京城啊，泪流满面呐，进皇宫见太后，对太后说，愿必位奉母归，意思是这皇帝我不干了，我陪着我母亲回老家去。是啊，在皇帝面前这的确是个两难，要么放弃皇位，要么放弃生身父母。皇帝选择了前者，意思是宁可不当皇帝
也不能放弃自己的生身父母，真是个大孝子啊。中原大臣们一听说皇帝要甩耙子不干了，害怕了，哎，只好妥协，同意皇帝的母亲从大明中门进紫禁城。皇帝一见众位大臣在自己的执着之下让步了，又进一步提出了要求。什么要求呢？他想给自己的父母赢得一个称号或者叫头衔。他就对这个内阁首辅杨廷和说，说我继承祖先的伟业，现在成了皇帝，可是我的父亲却断了血脉。你说我面对父亲的养育之恩，这内心不安呐、啊、我相信我父亲也一定内心不安。众爱卿啊，想想办法，如何让我的父亲也心安，让朕也心安。这杨廷和摸不清小皇帝到底啥意思，随口应付道，嗯，列位祖先心安，陛下您才能心安。朱厚熜发现杨廷和上套了，接着说了一句，为了让我父亲心安，我决定尊封我父亲兴献王为兴献皇帝，我母亲为兴献皇后。杨廷和没想到这小皇帝用他的话把他自个儿的嘴封上了，无奈之下只好起草诏书，封兴献王朱佑元为兴献皇帝，兴献王妃为兴献皇后。但是他却是以皇太后的名义发布的是懿旨，有什么区别呢？区别太大了。杨廷和的意思很清楚，这是皇太后的意思，不是朝廷的意思，更不是我杨廷和的意思。这下就为皇帝和文官之间未来的冲突埋下了伏笔。管他谁的意思呢，反正封自己的父亲为这个兴献皇帝，自己的母亲为兴献皇后了。于是皇帝的母亲以皇后的身份从大明中门进入紫禁城，皇帝亲自迎接母亲进入皇宫。就这样，小皇帝朱厚熜在与文官集团的斗争中取得了初步的胜利。虽然取得初步胜利，但是皇帝和文臣之间的矛盾却越来越激烈。大臣们分为两派，一派坚决反对给皇帝的父亲追加皇帝称号，被称为护礼派。另外一派坚决支持给皇帝的父亲追加皇帝称号，被称为懿礼派。这就是大明王朝嘉靖年前著名的懿礼之争。两派互不相让，各自引经据典，似乎都有道理，谁也不服谁。这一争一吵就整整三年。用我们现代人的观点看，这场争论真的无聊之极，可是当时的人们却认为这可是个重大的政治问题呀。最后这政治问题就演化为一场政治风波和血案。强敌入侵，举国震惊，为了国土与尊严，大明王朝都做了怎样的反击？澳门被割让的历史真相是什么呢？系列节目《大明一案下不知割让澳门之谜》。从朱厚熜还没有踏入皇宫开始，各种麻烦和问题就不断涌现。当与文臣们矛盾冲突愈演愈烈的时候，他顶着极大的压力咬牙坚持。这位年轻人不断地给自己打气，并时刻提醒自己，他是大明朝新的皇帝，是这个偌大帝国最有权力的人，只要坚持就一定能够获得胜利。而要获得最终的胜利，就必须想方设法打击反对自己的文官大臣，尤其是内阁首辅杨廷和。然而就在双方的交锋几乎白热化的时候，杨廷和却做出了一个令人匪夷所思的决定。那么杨廷和究竟做了什么？大明的朝堂之上又将掀起怎样的轩然大波呢？请继续收看系列节目《大明一案下不知廷杖案之谜》。这场血案爆发的直接的导火索就是杨廷和的辞职。人们会说呀，你杨廷和已经混到这内阁大学士了，都能决定皇位继承人了，他怎么舍得辞职呢？这杨廷和的辞职是假，他心想，我是三朝元老，满朝文武大臣，一半
甚至一大半都是我的人。你小皇帝不听我的话，那好，我就辞职，没有我你这朝廷就玩不转。所以他就把辞呈递给了皇上。让杨廷和没料到的是，皇帝朱厚熜看了杨廷和的辞职之后，马上批复准了。就这样，杨廷和被皇帝朱厚熜罢免了。杨廷和是文官集团的领袖，他的被罢免引起了文官集团的这种愤怒，甚至是恐慌。可是他们又没有办法让皇帝收回成命，怎么办？继续坚持杨廷和的观点，与皇帝进行抗争啊！嘉靖三年的7月14日，早朝刚刚结束，这帮的文臣聚集在文华殿，群情激愤呢。监察御史徐文华对大家说：“我们反复多次的上书，皇帝根本不理不睬，他一定会称孝宗皇帝为伯父，称自己的父亲为皇帝的。这样一来，孝宗皇帝这一脉岂不就断了吗？”吏部侍郎何孟春说：“咱们大家就到左顺门去跪哭，让皇帝收回成命。”这个时候，杨廷和的儿子经验侍讲，也就是给皇帝上课讲儒家经典的老师，叫杨慎，站出来大声疾呼道：“国家仰视150年，仗节死义正在今日。”意思是国家养我们这些士人150年了，为了大臣的节操，为了国家的大义，要死正是今天。这位杨慎呢，说起这个名字我们大家可能不知道，但是《三国演义》开篇那个歌词我估计大家耳熟能详。歌词这样唱道：“滚滚长江东逝水，浪花淘尽英雄，是非成败转头空，青山依旧在，几度夕阳红。”这首脍炙人口的歌词就是号称大明王朝三大才子之一的状元杨慎的作品。在这位状元杨慎的鼓动和带领之下，包括内阁大学士、六部尚书等各级官员在内的229名朝廷大臣一起来到了左顺门前，跪倒一片，又哭又喊的抗议皇帝朱厚熜违背祖先的礼制。这大臣们呢，从早晨7点多钟一直跪到下午1点多以后，这杨慎呢表现得最为激烈，或者说表演得最为精彩。他扑到左顺门前，用双手捶门，用头撞门，边捶边撞，还边哭边喊，嘴里喊着孝宗皇帝呀，太祖皇帝呀，又哭又喊，哭着那个伤心呐，就像死了亲娘老子一样。那么皇帝这会儿在哪儿呢？在他的寝宫里斋戒呢。听到大臣们在左顺门前闹事儿，就派几个太监呢去劝大臣，说有什么事儿啊，明天上朝再说。可是大臣们以没有这个书面的诏令为由，拒绝散去。皇帝只好草拟了圣旨，命令大家赶快散去。可是这帮子大臣面对皇帝的圣旨依然不肯散去，这样一来，皇帝的圣旨在大臣们中已经不起作用了。这一下皇帝发怒了，下令将杨慎等8个带头闹事的大臣打入大牢。可是此举并没有弹压得了大臣呢，反而激起这些大臣们情绪更加的激愤了，哭声喊声是震耳欲聋啊！左顺门前发生了骚乱，大臣们此种反应、此种态度，让皇帝朱厚熜杀心顿起，他下令逮捕了100多名大臣，将80几位大臣押回家去戴罪，然后4品以上的官员通通降一级俸禄，4品以下官员通通接受杖责，就是用棍子狠狠地打。一时间，这帮的文臣被打得皮开肉绽，血流满地啊！这些被杖责完之后的大臣被抬回家不治而亡的有17、8个呀。
杨森等八个人被杖责完之后发配到云南充军去了。杨森更倒霉，连续杖责了两次，然后发配云南，并且说你和你的儿孙永远不许回京城，不过就是为了自己父亲的称号嘛。你说皇帝朱厚熜至于如此吗？大打出手，大开杀戒。实际上啊，这场左舍门血案表面上看是由于义理之争引起，这个话题今天看来很无聊，但实质上这是皇帝和文臣集团为争夺控制和反控制的权力所进行的一场斗争，而皇帝朱厚熜以暴力和流血的方式取得了对文臣的这种胜利。那么大明王朝还有什么疑案呢？我们以后再讲。